18岁那年夏天，我喜欢上了一个人。今天，小朋友，萧恒，徐希林，卓华西，少战，师哥，然然，叶钦，顾飞，岳石石，仔仔，乌鱼哥哥，陆星辞，明天见。明天见。十年以后你还给我倒酒，你就不能给我倒吗？怎么样，臭，我给你机会，你再说一遍。哥，说好的小兔子乖乖呢？我和我喜欢的范佳妍，我喜欢你。林静，我喜欢你啊。徐希林，我喜欢你。他说喜欢我吗？喜欢我。雷无语喜欢宁静。我说蒋成我爱你。萧恒，你要不要跟老子谈恋爱？我没有喜欢过人。宁静这个叫谢宇的小朋友是第一个。哥哥，要跟我一起犯个规吗？